高雄市无性惯窃却钱花用其机车前往至住家附近废弃木材工厂，涉嫌窃取铁卷门门片要到回收厂变卖，途中巧遇甲为派出所巡逻员警，警方见吴贤一手骑车一手抱住长约3公尺铁卷门门片，占据半个路宽，模样十分离谱，驱车上前示意拦查，吴贤见状随即加速逃逸，吴贤为躲避警方追击竟沿路丢掷偷来的物品，警方担心追捕过程波及其他民众，暂停追逐，并已认出他身份，一日前往吴家将他带回侦办。警方调查，吴姓窃贼本月23日骑乘车到桥头区住家附近废弃木材工厂窃取铁卷门门片、发动机，预置资源回收厂变卖。新经甲为路甲属路口，巧遇冈山分局甲为派出所巡逻员警，警方见吴贤一手骑车一手抱住长约3公尺铁卷门门片，占据半个路宽，模样十分离谱，驱车上前示意拦查。吴见状随即加速逃逸，与警方在狭窄巷弄内展开追逐，追捕过程中吴为躲避警方追缉，竟沿路丢掷偷来的物品以阻挠警方追捕，警方在安全考量下为防止追捕过程波及其他民众便暂时停止追逐，吴以为就此逃过一劫，殊不知追捕过程中警方一眼早就认出他身份。翌日警方清晨前往吴住家实施埋伏，等吴欲外出时，远警上前逮人，吴供称缺钱花用，欲偷铁卷门便卖现金花用，警询后依窃盗罪嫌函送桥头地检署侦办，吴姓惯窃涉嫌偷取铁卷门板后骑机车载运，被远警发现法办。记者黄轩汉翻摄分享。